点红毯现场，关晓彤身穿白色透视纱裙配黑色紧身裤现身，遭网友吐槽造型雷人。3月11日，关晓彤猝不及防地更新了 RNS， 已经好久没有曝光自拍照的晓彤在深夜给粉丝分享了运动后的素颜照，真的是超级宠粉啦。这脸上还留着小汗珠，刚刚跑完步吧，是不是过年的时候和鹿晗一起吃胖了，这在拼命突击跑步减肥呢，哈哈，真是完美的素颜，太高清了。不少小伙伴们也表示这皮肤的状态是真好，白里透红还很光滑，但是仔细一看，原来晓彤脸上也起了青春痘，长在鼻子上肯定是上火了，所以说不要熬夜，要好好休息，要不会长痘痘的。而且这黑眼圈也有点严重哟。此外还有细心的网友发现关晓彤耳朵上的耳环和男友鹿晗是同款，不禁感慨又不小心踩到了狗粮。其实自鹿晗和关晓彤